接新娘了，这也太高估他智商了。Just another chance， 好好抓住机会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，可算看见你了，我想死你了。老婆，嫁给我吧！同意。老婆，我爱你。大哥，我爱你。哎呀！一二三，来！就这么抱走啦？把房子送给你。是啥呀？谢谢爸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妈，您喝茶。好。妈妈也得送一份大礼呀。爸，妈妈就送个车吧。谢谢妈。